从前有个叫庞太祖的人，不仅家财万贯，子孙也很多，可以称为财丁两旺。不过到了晚年，他却被这些钱财折磨得无法安稳过日子。原来他的儿子和孙子们见庞太祖年老不中用，全都盘算着如何侵占家产，每个人都私下赶制各种武器，准备等庞太祖死后互相厮杀来抢夺财产。庞太祖知道后，非常害怕到时会家破人亡，人财两空。想来想去，他决定暗中雇佣2位挑夫，将所有的金银挑去山上埋掉。没想到挑夫们也是贪心的人，他们人在挑金银，心里却是各自盘算要如何独吞埋在山上的金银。有一天早上，寿挑夫说：每天这样挑担实在很辛苦，你先上山，我去买些饭菜来慰劳一下，好不好？胖挑夫点头同意。寿挑夫买完酒菜后，又到药店买毒药，放进其中1碗饭菜里，接着到山上。寿挑夫把有毒的饭菜端给胖挑夫说：早上都是你在挖坑，辛苦了，请多吃一些。胖挑夫很饿，就将饭菜吃个精光。胖挑夫吃完说：早上都是我在挖坑，现在你先挖，我休息一下就去帮忙。寿挑夫就拿起锄头去挖坑，没想到胖挑夫居然拿起扁担把寿挑夫打死。胖挑夫正高兴时，毒药药性发作，也一命呜呼。这就叫做人为财死。山上的鸟飞来吃2位挑夫的躯体，吃到胖挑夫的鸟也全部中毒死亡，这就叫做鸟为食亡。